女捅尸命案进行复验，监禁函见带上吸墨性强，建筑师画图用的魔造纸，究竟有何用途？是否死因特殊，让人好奇。 在荒地发现的桶尸，根据了解，是女子60岁的妇人，身高165公分，凤山人，左手有智障萎缩，103年就被提报失踪人口。为何失踪7年，最近突然死亡被掩埋，是谁下的手？ 里长表示，常设桶子就是像这种的大垃圾桶，所以可以看到机车是根本无法载运的，一定要用轿车来进行运送。所以研判呢，犯人数可能在2人以上。嫌犯杀人装桶后，桶子要先埋在土里，一定得来挖洞。而其实地点在里长服务处前，小地方外来人很容易引起注意。但日日在这的工作人员却完全没发现异样，认为嫌犯一定偷偷来过很多次，埋尸地点可能不是死亡第一现场。 淳朴乡里出现桶尸，大家吓坏。就在清明连假第一天，死者现身，让居民觉得毛毛的。冥冥之中就是要叫里长给他伸冤就对了啦。冥冥之中的是可能。 原来10天前，大约3月23号，里长要整理废地，还去拍照。4月2号开挖发现尸体，这中间嫌犯来挖洞埋尸，而死者的死亡时间大概也在1周左右，加上又碰上清明节，种种时间点的巧合，让居民啧啧称奇。死者含冤而死，也许冥冥之中有注定，犯的人绝对逃不了。三立黄大卫、古福先高雄报道。